今天我们要探讨关于使用 XNA 它预设的引擎来做音效处理的部分。那在做音效处理之前，我准备了音效档。那这3个音效档呢，必须先经过编译以后，然后才可以使得 XNA 的专案所使用。那在第一步，我们必须先编译我们的音效。那编译音效的部分呢，XNA Game Studio 它实际上提供的工具叫做 XACT。XACT 的话，它可以做 Cross Compile 的动作，那它可以把我们所要的音效档编译出来。那目前 XACT 的话有2个版本，一个是2，另外一个是3。2的版本是对应的给 3.0 所使用，那3的版本就是对应给 3.1 所使用。因为我们未来的专案是建立在 3.1 情况底下，所以我就采用3的方式来做编辑。那首先，我们必须在这个专案底下 create 一个 project。那对应的呢，就是要先新增一个资料夹给这个 project。那我们与其把它命名成 audio。OK， 那在 audio 底下呢，我们也存一个资料夹，这个专案的名称就叫做 audio 好了。OK， 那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就等于说在桌面的位置 create 出一个资料夹，用来放这些资料。那我们事实上，我们会对应的看到，它会有3个档案，有 Win、X、Bar 跟 Audio 的一个 project 的档案。再来呢，下一步呢，我们会把这3个音效呢复制到这个资料夹。我这边是用剪的，直接把资料剪过去。当我们完成这个步骤以后呢，重新回到我们的 XACT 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开始我们的操作。那第一步呢，基本上我们在编译这个音效的时候，我们有分为 RAW 档跟这个 Sound 档。这2个档案的话，我们2个都要 create 一次。首先，我们要先对这个 WAV 的档案先 create 一个专案，然后再对这个 Sound 一样处理。那你会看到它这边预设档名中间实际上是有空格。那我们先采用预设的。如果您未来就是 create 很多资料的话，那事实上你可以把它命名成不同的方式。那第二步呢，因为这样子2个档案我们很难去做编辑，所以我们会把这个 Windows 做排序。那排序的方法呢有2种，一种是水平，一种是垂直。那一般我们比较不建议这样子做，因为档案是我们会比较习惯横向的，就是水平这样排列。那水平排列完以后呢，首先我们要把资料抓进去。那也许您的资料跟我上下相反哦。那请注意，我们是要在 WAV Band 这里面先把所有的 wave 档先insert 进去。那单击右键 insert 进去，就这样子。在我们刚把我们这3个档案 copy 到这个 file 里面以后，我们直接对它做选取的动作，然后开启。开启以后，我们如图就会看到，这3个档案已经在这个资料库里面哈。然后再把这3个再把这3个档案呢直接拖到下面下来，拖到Sound的这一边。拖到Sound这边还没有结束哦。那因为说每一个音效它其实都可以作为一个音轨来用，所以我们会在这边再把它拖移到 Cube 的地方。大致上呢，我们这样就可以完成一个编辑的一个格式。那其实有一部分比较重要的，就是我们要在 Wave Band 的地方呢，在这里滑鼠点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必须把 Type 切换到 Streaming 的方式，就是用串流的方式来做编辑。那在此之前，我们可以先存档一下。那下一个步骤呢，我们会开启 XACT 专用的一个 server。开启完这个 server 以后呢，我们就可以线上的直接编辑。如果你现在直接点这个播放的话呢，它会出现错误，就是会出现这样的错误。OK， 因为它找不到 server。那我们一样在 XNA Game Studio 底下的 Tools， 我们找到一个这个开起来就是它的 server。OK， 那像是我的作业系统是Win7，它会有防火墙的问题哈。当然，我们要允许这个软体通过防火墙，然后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播放音效了。好，OK。
第一次的话，它都会显示那个安全的警告。那一样的，我们这样的音效就会被播放在这上面。那再下来的动作呢，我们可以针对每一个音效去做处理。比如说呢，我们想要把这个音效重复的让它变成背景音乐的话，我们就在这边打勾。OK， 那这样子的话呢，这个音效就会一直循环，就会当做背景音乐来循环。或者我们想要把 OO 这个音效 repeat 2次，来这边做 loop counter， 这边把它设成2，这样子的话，它播放起来的时候就会有2次的效果。OK， 那目前的话，我这些都是音效，都是只做就是不会做循环的播放，所以这边预设都要设成0。OK， 那在另外一个值得一提的是，我们这边所辨识的，还记得我们在 low content 的时候，我们唯一辨识的名字叫做 asset lam。那在这边呢，其实它有一个类似 asset lam 的东西。那当然就是我们这边，我们点每一个音效音轨的时候，它这边会出现一个 lam。那这个 lam 呢，基本上是我们用来辨识用的，所以请记下这个 lam，我们等一下写程式的时候会使用到。OK， 除此以外呢，你可以针对每一个音轨去选取它的音量大小等等，还有一些效果。例如，我们可以把它 mix 起来。那这一些部分，我这边就不再 demo 了，你们可以尝试着去修改这上面的属性。那当这样子完成，记得说我们把档案拖来这里以后，再拖来这里，再拖来这里，就是拖移的动作拖3次以后，记得把这个 wave band 选到 streaming 的方式。OK， 那最后面完成以后呢，其实像我现在就直接假设我已经测试好所有音效了，那我就可以存档。存档以后呢，我就可以直接 file build。好，那这边他会问你要把 report 存在哪里，其实预设路径就可以了，那直接点 finish。那这样子呢，这个档案就可以直接 create， 就是它会把它编译完，并且放在这底下。好，那我们再把这个档案储存一次，并且关闭。那在下一个章节，我们就可以谈说我们要如何在专案里面加入这些音效。